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屋，欢迎来到东托邦。他曾经以617亿美金的身价登顶亚洲首富。2019年，著名期刊《外交政策》将他评选为过去十年对世界产生巨大影响的十位思想者之一。他创建的商业帝国彻底改变了中国14亿人的生活方式和消费模式。他就是马云。年轻网民们更喜欢亲切地称他为马爸爸，还有人说他是时代的先知。他曾经对电商、对房价、对科技、对全球贸易等各个领域的预测，如今都在精准兑现。然而2020年10月24日，马云在外滩金融峰会上发表演讲后，就离奇消失在了公众的视野中。一周后的11月3日，媒体放出重磅消息，马云被央行等四个监管部门约谈。次日11月3日，就在蚂蚁金服原计划的上市日期的48小时前，原本已经被批准的上市计划突然被叫停了。2021年9月，在全球代码大会上，世界首富埃隆·马斯克被主持人问到如何看待中国科技行业的发展现状时，马斯克憋了足足5秒钟之后，向主持人发出了灵魂疑问：你知道马云去哪儿了吗？主持人显然懵了，只能随机应变地反应道：我不知道，你知道吗？马斯克说道：我也不知道，我只是好奇而已。 Where is Jack Ma? Where is Jack? You know? Do you know? No, I'm curious.自从2020年底上海外滩金融峰会的演讲之后，外界就有传闻说马云一直在海外云游。直到2023年3月27日，消失许久的马云突然现身杭州，和阿里巴巴的高管们一起参观他所创办的云谷学校。此时镜头中的马云只谈教育，闭口不谈商业。2023年的最后几天，央行发布消息称，同意支付宝变更为无实际控制人，从此这个中国最大的第三方支付工具再也不姓马了。从1999年成立到今天的2024年，阿里巴巴集团究竟经历了什么呢？马云为何会突然消失，又为何会突然出现呢？马云又曾经留下过哪些惊人的预言呢？今天我们来聊聊马云和他的商业帝国。15 years ago, we want to be a company that would be the top 10 websites of the world.2020年10月底，中国金融40人论坛在上海召开第二届外滩金融峰会。峰会的主题是“微与机：新格局下的新金融与新经济”。会议的第二天，10月24日，马云以联合国数字合作高级别小组联合主席的身份发表了一场20分钟的演讲。演讲一开始，他首先是自我调侃，说自己并非专业人士，只想发表一些非专业人士的专业看法。因为在他看来，如今很多专业人士已经不讲专业了。分享一些非专业人士的专业看法。所幸的，我发现现在绝大部分专业人士已经不讲专业了。接着他又说，中国金融所面临的问题与西方国家不同。不是金融的系统性风险，因为中国金融基本上没有系统，我们面临的是缺乏金融系统的风险。中国的金融和其他刚成长起来的发展中国家的金融业一样，还处于一个青少年阶段，没有一个成熟的体系。因为中国金融基本上没有系统。马云还对国内的监管系统提出了质疑，他说监和管是两回事儿。监是看着你发展，管是有问题的时候才去管，但是我们现在管的能力越来越强，监的能力明显不足。好的创新不怕监管，怕的是昨天的监管。我们不能用管理火车站的办法来管理机场，我们不能用昨天的办法来管未来。最犀利的一句话要数，今天中国的银行还延续的是当铺思想，担保和抵押就是当铺。马云还提到了一个段子，说当你向银行借10万块，你有点慌；借1000万，你和银行都有点慌；借10个亿，你一点都不用慌，银行会很慌。银行还有一个习惯，是喜欢给好企业不需要钱的企业贷款，让很多好企业变成了坏企业。要知道，这场外滩金融峰会的与会人员都是政府部门监管机构的官员，以及各大金融研究机构的院长们。马云的这番话相当于在啪啪打他们的脸。事实上，这已经不是马云第一次在公开场合发表惊人言论了。2019年8月26日，马云出席在重庆举办的中国国际智能产业博览会，会上他表示，技术是发展出来的，不是监管出来的。我们现在出现了大量的文件，说不许干嘛，严禁干嘛，不能这样做，不能那样做。政策应该是激发人的积极性，激发人的努力，鼓励新生事物的发展的。
2015年达沃斯论坛上，主持人和马云聊到了数据隐私的问题。主持人问马云说，如果政府向你索要用户的个人数据，你会上交吗？ How do you handle that if the Chinese government, they say we want to see your files? 马云的回答是这样的，如果是为了国家安全反恐需要，我们是允许相关部门查看数据的，但如果是其他原因，一概免谈。而且他还说到，他曾经多次跟自己的团队强调过，要热爱政府，尊敬政府，但不要跟政府结婚。In love with the government, but don't marry them. 那么马云为何敢一直如此语不惊人死不休呢？从他的创业经历中，我们也许可以找到答案。1964年9月10日，马云出生于浙江省杭州市，在家中的三个孩子里排行老二，上面有一个哥哥，下面有一个妹妹。马云的母亲崔文彩原本是杭州一家工厂的工人，后来因为热爱浙江一带特有的曲艺评弹而加入了无锡县评弹团，成为了一名评弹演员。马云的父亲马来法的本职工作是摄影师，50-60年代一直在杭州摄影图片社工作，但因为他也热爱曲艺，后来也转行进入了曲艺行业，90年代还成为了浙江曲艺协会的主席。童年时期的马云因为身材瘦弱，常常被同学们欺负，他也总是会举起拳头毫不示弱地对抗霸凌，还有一次因为跟同学打架，头上被缝了13针。马云虽然有一双机灵的眼睛，但却没有完全继承父母俊美的外貌，他颧骨突出，脸颊凹陷，头型上大下小，多年后还收获了一个 ET 的外号。喜欢读金庸小说的马云从小的志向是成为一名大侠，学习成绩从来都是班里垫底的，直到初中时班上来了一位美女地理老师，地理老师为了激发大家学习地理的兴趣，就讲了一个关于自己的小故事，说有一次他在西湖看风景，突然来了几个老外向他咨询杭州的旅游景点，美女老师用英语跟他们对答如流，把一群老外震惊得不行。不过这个故事并没有使马云从此发愤图强学地理，反而让他意识到了英语的重要性。之后马云求父母给他买了一台袖珍收音机，每天跟着英文广播学英语，没事还喜欢跑到杭州的各大景点给外国人充当免费导游，借机练习口语。1980年的一个夏夜，马云在杭州孤山公园遇到了来自澳洲的莫莉一家，跟这家的小男孩大卫莫莉成了至交好友。莫莉一家回到澳洲后仍与马云保持通讯。马云上大学期间，莫莉家每隔半年会给马云寄一张支票，2年多的时间里共资助了马云200多澳币，这笔钱在80年代是个不小的数目。1985年，莫莉一家还邀请马云来澳洲游玩，马云在莫莉家所在的澳洲 Newcastle 小城待了29天，那是马云人生第一次跨国之旅。多年后他回忆说道，如果没有那29天，我就不会像今天这样思考。马云结婚时，莫莉家还大方地馈赠了马云2.2万澳元，帮他买了婚房。后来马云创业出货成功之后，给莫莉一家捎去了大量的钱和礼物，还给莫莉家乡的 Newcastle 大学捐款了2000万美元，成立了马莫莉奖学金计划，这是该校有史以来收到的最大规模的捐赠。不过这些都是后话了，让我们先回到马云的青年时期。1982年，18岁的马云参加高考，当时他雄心壮志的要上北大，可成绩下来后他就傻眼了，数学只考了1分，别说北大了，任何高校都是不可能录取他的。大学上不了，只能出去找工作了。马云前前后后面试了11份工作，都被淘汰了。和表弟一起去应聘保安，结果表弟被录取，他被刷下了。想去当警察，5个人应招，马云是唯一没有被录取的。马云还曾经在访谈中多次提到过，他去面试过 KFC， 一起面试的一共有24个人，23个都录取了，他是唯一一个没有通过的。23 people accepted. I was the only one guy. 马云曾形容年轻时的自己就是个 loser。1983年，马云二战高考，这次数学成绩虽然有所提高，但仍然是可怜的19分。1984年，马云第三次参加高考，这次数学终于考到了89分。但他的总分距离本科线还是差5分，好在他的英语成绩十分优秀，最终被杭州师范学院外语专业破格录取。进入大学之后，马云突然像开了窍似的，成为了品学兼优的好学生，不但专业课成绩名列前茅，还成为了校学生会主席和杭州市学联主席。大学期间，马云还收获了美好的爱情，同校女同学张英发现了这个身材瘦弱的男同学其貌不扬的外表下惊人的能量和才华，此后数十年不离不弃。1988年，马云大学毕业，被分配到了杭州电子工业学院做英语老师。
离校那天，时任杭州师范学院副院长黄淑梦对马云说，其他学生毕业后都是被分配到小学或者初中当英语老师的，你专业成绩过硬，我才破格推荐你去大学当老师的，你在那里要至少干满五年啊。马云心怀感激地答应了。入职后，马云很快就成为了杭州电子工业学院的明星老师，他上课时总是激情洋溢，妙语连珠，后来成为阿里巴巴十八罗汉之一的蒋方是马云的学生。他回忆说，马云就像是一团火，总能把教室照得热乎乎的。别的老师上课都是照本宣科，马云则是天马行空，从异国文化讲到人生哲学，不知不觉下课铃声就打响了。此后的几年里，有好几家公司曾经出高薪要挖走马云，但想到自己当初对黄淑梦的承诺，马云还是决定留在杭州电子工业学院，这一熬就熬了六年。90年代初期，马云开始在杭州翻译界小有名气，并且在西湖边上创办了第一个英语角。1992年，还在杭州电子工业学院教书的马云，利用课余时间首次尝试创业，成立了海博翻译社，和几位退休的老师一起接翻译的活。翻译社第一个月的收入是700人民币，但房租就高达1500。为了养活翻译社，马云不但搭进去了自己的工资，还尝试从广州、义乌等地批发小商品倒卖，以补贴翻译社的经营费用。1995年，马云有了一次去美国的机会。杭州市桐庐县政府和一家美国公司在合作高速公路建设项目时出现了合同纠纷。桐庐县政府找上了英语好的马云，希望他到美国去协助处理纠纷。虽然那次谈判并没能收获一个好的结局，但借此机会，谈完公务的马云从洛杉矶飞到了西雅图，去见一个和他相识已久的外教比尔。比尔的女婿斯图尔特在西雅图第一个 ISP 公司 VBN 工作，马云经比尔介绍去参观。根据马云日后在各类访谈节目中的介绍，当时的场景是这样的。斯图尔特对马云说，这就是 Internet， 你可以在上面搜索任何东西。斯图尔特让马云试试。马云愣在电脑面前不敢下手，他说道，这玩意儿很贵的，弄坏了我可赔不起。斯图尔特笑笑说，这又不是炸弹，你尽管试。于是马云小心翼翼地在雅虎的搜索栏上输入了一个单词 beer， 结果他看到了来自世界各地的啤酒，有日本的，有美国的，有德国的，唯独没有中国的。马云又输入了 Chinese beer， 返回的结果是 no data。 马云问斯图尔特，能不能把我翻译公司的信息也放到网上去。斯图尔特说道，没问题。他帮马云的海博翻译社做了一个小小的网页，上面只有一段简介和一个邮箱地址，然后马云就逛街去了。3个小时之后，马云逛街回来，斯图尔特告诉他已经有人给他发邮件了。马云打开邮箱一看，有来自美国、日本和欧洲的5封邮件，其中有一封这样写道，这是我在网上发现的第一家来自中国的公司，你们在哪儿？我想跟你们做一笔生意。马云第一次感受到了互联网的力量，他敏锐地意识到一个新的时代来临了。1995年3月，马云回国后邀请了24位自己的朋友和学生来到家中，向他们讲述自己在美国的奇遇，最后表示他想成立一家互联网公司。彼时 99% 的中国人都不知道互联网为何物，可想而知24人中有23人都投了反对票。只有一个人安慰马云说道，你要是真想做的话就试试吧，不行的话就赶紧撤。不久后，马云从杭州电子工业学院辞职。1995年4月，马云拿出了自己所有的积蓄，又向亲戚借了些钱，共投资2万元，成立了中国第一家互联网公司——杭州海博电脑服务有限公司。一开始，公司的员工只有3个人：马云、马云的太太张英，还有杭州电子工业学院的计算机老师何一斌。1995年5月8日，马云公司的产品中国黄页 （China Pages） 上线，此时距离中国电信开通互联网还有3个月。当时马云的生意模式是这样的。向中国企业索要他们的资料，然后发布在黄页上，以达到帮企业宣传并扩大营收的目的。由于当时的中国还没有通网，马云需要将收集来的企业资料邮寄到美国 VBN 那里，也就是马云的朋友比尔的女婿斯图尔特所在的公司。 VBN 将企业的 homepage 做好打印出来，再快递寄回杭州。马云把网页的打印稿拿给企业主看。中国黄页的收费标准是一个 homepage 3000字外加一张照片，收费2万元，其中1.2万要交给美国 VBN 公司。1995年7月，中国黄页为浙江省外宣办做了一个网站，在网上宣传浙江的经济文化，取名为金戈工程。此项目被钱江晚报等报刊大肆报道，算是帮马云的中国黄页打响了知名度。
后来杭州的望湖宾馆成了马云的第二个客户。恰好当年九月，联合国在北京举办了第四届世界妇女大会，不少外国与会者在北京参加完会议后顺便到杭州游玩。望湖宾馆是当时网上唯一能搜到的宾馆，这导致望湖宾馆一个季度的营业额就超过了上一年的。然而即使是这样，由于时代的局限性，马云的海博电脑公司的运营和发展还是举步维艰的。1996年，杭州电信也推出了中国黄页，域名是 ChinesePage.com， 和马云的 ChinaPages 非常像。杭州电信的注册资本是3亿，马云公司的注册资本是20000元，实力差距一目了然。最终马云同意与杭州电信合作，杭州电信花140万人民币买走了马云公司70%的股份，马云失去了在公司的话语权。1997年，他卖掉了手上剩余的公司股份，带着6名心腹来北京闯荡。马云受邀担任中国外经贸部下属的中国国际电子商务中心总经理，负责搭建外经贸部官网和网上中国商品交易市场，后来还参与创建了商务部国富通公司并任总经理。可短短1年多之后，马云就意识到了政府部门的工作并不适合自己，这里的工作遵循守旧，按部就班，一点点芝麻蒜皮的小事都要请示领导。1998年底，马云对当初义无反顾跟他来北京的6名心腹说，他要离开北京回杭州了。他给大家安排好了3条退路，第一就是继续留在国富通，各方面也都很稳定；第二是他可以推荐大家去搜狐、雅虎等大公司；第三是跟他回杭州，从零开始创建一个我们这辈子都不会后悔的公司。马云说不用着急回答他，他给大家3天的时间思考，可所有人几乎都在3分钟内告诉马云，他们愿意跟马云一起回到杭州。事实证明，这可能是这6个人一生中做出的最正确的决定之一了。离开北京前，马云带领团队去了一趟长城，留下了这张著名的照片。1999年大年初五，杭州湖畔花园小区的一处民宅里，18个人坐满了一屋子。马云站在众人中间，激情澎湃地讲了3个小时，还专门架起了摄像机，把会议全程都记录了下来。马云告诉所有人，他要创立一个专门服务中国中小型企业的电子商务公司，帮中国的中小型企业把产品卖到海外去。这一天标志着中国互联网巨头阿里巴巴的诞生。这场动员大会就是传说中的18罗汉大会，它是中国互联网发展史上最著名的场景之一。阿里巴巴这个名字是马云从童话故事《阿里巴巴与40大盗》中获得的灵感。这个童话故事在全世界都广为流传，世界上几乎所有语言对阿里巴巴这个词的发音都是一样的。而且阿里巴巴的下一句是芝麻开门，寓意着阿里巴巴将为中小型企业打开财富之门、全球贸易之门。公司成立之初，马云就为公司定下了明确的发展目标，他们要走国际化路线，他们真正的竞争对手不在中国，而是在美国硅谷。马云说他有信心让公司在2002年就成为上市公司。我们把阿里巴巴定位，就把它作为国际站点，我希望阿里巴巴在2002年成为上市公司。上市公司、网络社区，当这些超前的概念在这栋普通的民宅中响起时，充满了违和感。尽管马云讲的是手舞足蹈，但听的人一个个神情肃穆。据在场的人回忆说，反正也听不懂他说的啥，但是看他讲的那么有激情，又不好意思打断。不过当时虽然很多人并不理解马云的宏伟蓝图，但还是被他的感染力给征服了。十八罗汉很快就凑齐了50万元作为启动资金。1999年4月15日，阿里巴巴 .com 上线了。5月，瑞典投资公司 Investor AB 大中华区的高管蔡崇信来大陆考察项目，听有人说杭州有个叫马云的人有点意思，于是蔡崇信便飞赴杭州与马云洽谈投资事宜。结果见面后才发现，阿里巴巴还没有正式注册公司，更没有一个像样点的办公室，18个人就挤在湖畔花园马云的家中办公，地上铺着床单，谁累了就躺下来歇一会儿，屋里散发着阵阵的脚臭味。可与糟糕的环境形成鲜明对比的是，团队成员身上迸发出的活力与干劲，尤其是马云，他与蔡崇信曾经见过的华尔街精英和硅谷新贵们太不一样了。一般创业者见到投资人话里话外都是钱，眼睛里冒着金光，但马云从头到尾都没提钱，只是激情澎湃地谈论着自己的理想和愿景。蔡崇信当时就萌生了加入阿里巴巴的想法。回到美国后，蔡崇信跟妻子吴明华谈了自己的想法，
吴明华觉得老公怕不是疯了吧，他蔡崇信是何许人也呀？他出生于台湾律师世家，90年代就拿到了耶鲁法学院的法学博士学位，随后从税务律师做到私募股权投资人，而后又进入瑞典投资公司 Investor AB 工作，年薪70万美元，当时相当于580万人民币。为了说服妻子，蔡崇信带着吴明华再次来到了杭州，与马云见了面。西湖之上，三人泛舟而行，蔡崇信突然对马云说，我要加入阿里巴巴，吓得马云差点掉进湖里。马云对蔡崇信说道，可我只能付得起你一个月500块的工资呀。蔡崇信爽快地说道， deal。 就在马云还没有反应过来这突如其来的状况时，蔡崇信的妻子吴明华竟然也当起了说客。他对马云说，你就答应他吧，否则他会后悔一辈子的。就这样，蔡崇信成为了马云成功背后的那个男人。多年后，马云说道，能够取得今天的成就，最感谢四个人，孙正义、杨致远、金庸和蔡崇信。如果非得选一个的话，那就是蔡崇信。如今蔡崇信的身价已高达73亿美金。可以说蔡崇信下架阿里巴巴，既成就了马云，也成就了自己。不过这些都是后话了。蔡崇信加入之后的第一件事就是帮阿里巴巴注册公司，然后从最基本的股份和股东权益开始教大家，让阿里真正的开始规范化运营。接着蔡崇信开始帮阿里解决最重要的难题，找钱。他陪着马云一连见了38个投资人，结果被拒绝了38次。马云当时跟团队说的是他们拒绝了38家公司的投资，直到很久之后大家才知道真相。就在阿里巴巴山穷水尽之际，蔡崇信找到了自己的老友高盛亚洲区主管林夏如。林夏如在闻过湖畔花园小区里满屋子的脚臭味之后，也被阿里团队打动了。1999年10月，高盛等5家机构为阿里注资500万美元，占股40%，阿里巴巴完成了天使轮融资。2000年1月，日本软银集团的创始人孙正义又为阿里注资2000万美元，这笔钱帮阿里度过了千禧年的互联网寒冬。2000年3月的时候，阿里还没能盈利，但发源于硅谷的互联网泡沫却破裂了。3月中旬开始，纳斯达克指数一路狂泻，连锁反应就是投资者们都开始捂紧钱袋子了。彼时阿里巴巴的用户数虽然增长得很快，但是还没有找到合适的变现模式。再加上成功融资之后，马云开启了急速扩张的模式，在香港租了很气派的办公楼，把阿里巴巴总部从杭州搬到了香港，还在美国建立了服务器基地和技术总部，在英国、韩国、日本、澳洲设立办事处，并在世界各地高薪聘请了大量精英人才。由于摊子过大，那时候阿里巴巴每个月的运营费用高达100万美金，到2000年底的时候，阿里巴巴账上只剩下700万美金了。投资者们都表示，钱烧完之后就不会再投了，公司走到了再不盈利就要把网站拆了的地步。面对此局面，马云当机立断，进行了一系列改革。第一，大量裁撤海外基地，总部也从香港搬回了杭州，全面回归中国。第二，全球大裁员。这项决定对于马云来说是非常困难的。18罗汉之一的彭雷曾评价马云说，他是个极其重感情的人，看着一起工作的人离开他受不了。时任阿里副总裁阿里传的作者美国人波特·艾里斯曼曾透露过一个细节，大裁员之后，马云曾给他打电话，声音非常颤抖，听起来像是哭过了。马云问波特说，裁掉那么多人，我是不是一个坏人？波特从未见过马云的信心如此动摇过，他赶紧安慰马云说，你只是做了你应该做的事。可正是一系列节流的动作，让阿里每个月的运营成本从100万美元直降到了50万美元，公司赢得了14个月的喘息机会。不过光是节流是远远不够的，想要谋求长远的发展，最重要的还是要找到变现的方式。2000年10月，阿里推出了中国供应商服务，会员费最初定价是每年1万元起步，后来上涨到了每年6到12万元。在那个年代，中国很多中小型企业主是不懂外语，也不会做外贸的，但是他们生产的产品却物美价廉，在国际上很有市场。阿里的这项服务为中小型企业主解决了不懂外贸的痛点，企业主可以在中国供应商平台上发布产品的相关信息，阿里则会把不同种类的产品收录进不同的光盘，去参加国外的一些展会，相当于充当这些中小型企业的海外销售的身份。2002年3月，阿里又推出了诚信通产品，起初每年的会员费是在2000元左右，后来涨到了6000多元。
这款产品推出的缘由是阿里发现很多商家在平台上进行交易的时候，最担心的就是对方商家的诚信问题。阿里建立了一整套的商家认证程序，每位加入诚信通的商家会员都需要进行认证，虽然过程比较繁琐，但结果是好的。此后在阿里巴巴的平台上，诚信通成为了商人们谈判前的一个身份验证。凭借一系列开源节流的举措，阿里巴巴终于在2002年底实现了盈利。如今光是中国供应商和诚信通两款产品就帮阿里巴巴每年进账数亿。然而最大的挑战还在后面，全球最大的 B2B 交易平台阿里巴巴是如何孕育出一只金融科技独角兽的？支付宝正式上线之前，马云为什么会说如果非要有一个人坐牢我去这样的话？板上钉钉的蚂蚁上市计划为何突然被叫停？四部约谈马云，蚂蚁究竟动了谁的蛋糕？由于内容实在是太多了，一期节目真的塞不下，那我们下期接着聊。